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东北小锦锦，说话声还这样昨天晚上1点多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咳醒了，然后我就在那个美团上买的那个细舒美粒儿的那个，然后又买了一盒那个舒尔宁，我看都没看，买了个小孩的舒尔宁，因为我感觉我咳嗽睡不着觉，一直等到3点药才送来，我就看那个外卖小哥啊，一会儿上他家，一会儿上那个小区送，然后一会儿又上那个小区送，一会儿离我近了，然后近了砰又跑远了，哎，我估计就是起码给我送，我等药这段时间，那小哥起码送了能有6、7个小区，然后才给我送到，反正没晚倒是。外卖小哥也挺累，3点送了药，送了药之后，然后我就把药给吃了之后，这嗓子就这地方痒痒的，里面好像有痰，还咳不出来，然后，哎，我现在就是可想就是给自己吸个痰，把这个吸出去，但是我还不喘，哎，咋整？也不发烧了，别的都没有，就是这个咳嗽太难受了，也不像人家似的什么，闻不着味儿啊或什么都没有，就是咳嗽，难受。我今天是第几天了？上周3下午开始的，今天第几天了？一会儿我测一个抗原，看看啥样。我感觉我现在呀，以前就是使劲往里捅，现在我感觉不使劲往里捅也能测出来了，所以我就不使劲特别往里捅了。这咳嗽睡不着吧，可真难受。想打嚏了，每次捅完都想打嚏。打完了，浑身全是鸡皮疙瘩。我还想打呢。一点点的。不行，我得醒一个。稍等，朋友们，您看这是转阴了吗？看清了，是转阴了吗？稍微再等一小会儿，看看一会儿再等一小会儿，看看什么样。喝点水吧。我家那位也成功被我传染上了。这不就是转阴了吗？对吧？一点印儿都没有了，底下那个 T。那为什么转阴了我还这么咳嗽啊？今天是第几天？今天是第5天。周3开始，周3下午开始的，周4、周5、周6、周天、周1，今天是周1，今天第5天，那我就转阴了。但是还是咳嗽啊。什么时候能好啊？